夫妻同被拉拢策反，成为境外间谍帮凶，反渗透、反窃密，一场场惊心动魄的较量。张间谍走火入魔，七月初，中国新修订反间谍法上路，不止官媒帮腔制作反间谍法专题报道，中共国安部八月初更开设微信公众号，发文喊话全民一键举报抓内鬼。 八月十五号，国安部立刻发布新闻，抓到一名退休教师，意图谋反。素谋，长期在云南某学校工作，多次在网上发表反动文章，密谋策划通过开展暴力行动颠覆我国国家政权。官媒报道，这位退休教师涉嫌勾结境外组织，密谋袭击云南当地的派出所，颠覆北京政权，还将计划命名为中国班西加工程。不过，计划早被外流，行动前参与者全被逮捕。报道曝光，无疑彰显北京反间谍成效。微博上虽有许多相关新闻，但不难发现这其实是多年前旧闻。发布时间已经是三年前，官媒冷饭热炒，引发外界质疑，尤其这段话。先从境外采购武器，再在国内招募所谓敢死队。密谋推翻北京，却大剌剌在网络上招兵买马，招募敢死队。行径大胆，连中国网友也怀疑，留言质问勾结哪国境外组织，喊话官媒说清